怎么一声不吭就当妈妈？佳怡，该进场了。尊敬的各位来宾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好。 欢迎各位来到魏明先生与皇家怡小姐的婚礼，我们的婚礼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请各位尽快入座，让我们共同保持安静，一起拭目以待。我相信新郎新娘已经做好了准备，共同踏入神圣的婚礼殿堂。接下来，让我们将所有的热情化作掌声。 我请你做我的丈夫，我生命中的伴侣，和我唯一的爱人。我请你做我的妻子。我将珍惜我们的感情，爱你，无论是现在，将来，还是永远。我会信任你，尊敬你，我将和你一起欢笑，一起哭泣。 虽然在用户画像生成上还有所不足，但是这一版的 P3 在图像和文字的处理上有了显著的进步，对比结果已经超过了同类型的其他算法，算是处于行业的领先水平。这么说，你是认可我们的成果了？P3可以进入模型重训练阶段。
P3的一小步，是我们成功的一大步。这段时间大家辛苦了，P3的成功有你们每一个人的努力。马丁，还得谢谢你啊，临危受命带我们一起攻克技术难关。希望P3也可以成为让你骄傲的作品。别这么说，功劳我可不敢全力。其实P3原型就十分出色。 要不是基础打得好，我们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就做出这么显著的成绩。林总，看来你还真不是空有理想，确实有点本事。那当然，要不然我们这么多人能从磐石出来，死心塌地的跟着老大吗？就是，我们老大从来没有让我们失望过。对，老大希望，加油！加油！老大，干杯！啊，恭喜恭喜啊！ 啊，这边，这是我同学，恭喜恭喜啊！谢谢，谢谢。来，魏总，给你的红包。红包今天加一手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哎，同学们，真好，哎呀，非常好，谢谢啊，叔叔。你们吃好喝好。恭喜恭喜恭喜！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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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
我们今天来，主要是不想让佳怡伤心，并不代表我们就认可你这个人。论家世，论个人条件，你找我们佳怡，那是高攀了。妈，我想说呀，我们佳怡选了你，那是我们做家长的没有教育好女儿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你敢让佳怡生气，我和她爸爸绝对不会饶了你。 啊，爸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对佳怡好的。你这什么话呀，亲家？怎么叫高攀了？你意思是说我们家儿子配不上你们家女儿是不是？我们家儿子也是青年才俊，要房有房，要车有车，在单位大小还是个领导，有多少小姑娘嫁给他？就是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搞错了啊。 我的儿子他原来是有老婆有小孩的，是你们家女儿死缠烂打非要和我儿子在一起。妈，说错了吗？妈，是我非要和佳怡在一起的。佳怡，你看看，你找的是什么人家呀？啊，是，跟我回去，先跟他离婚。我们是什么人家？妈，啊，我们是什么人家？我们是亲戚相家呀。是真的。你说清楚什么人家？妈，你先坐下。你说什么？我们人家怎么了？啊，什么叫那？ 爸，今天是我跟佳怡的婚礼，有什么事儿咱们回去说。关键是现在佳怡已经怀孕了，想拿孩子来要挟我们，我告诉你，你别做梦了，大不了孩子生下来跟我们家姓黄。妈，你才做梦呢！凭什么跟你们姓？他应该跟我们姓。你做梦！你做梦！你。